蔡英文总统出访拉丁美洲友邦，当地时间16号抵达贝里斯，现场演奏两国国歌并鸣放礼炮。贝里斯总督杨可为亲自接机，以隆重军礼欢迎蔡总统。抵达贝里斯后，蔡总统入境随俗，换上贝里斯的瓜亚贝拉衫，首站视察贝里斯大使馆，并与驻馆地址门牌台湾街1号合影。蔡总统好心情写在脸上，还主动问随团媒体有没有睡好吃好。哎，你们睡得好不好啊？随后蔡总统主持台湾奖学金授奖生证书颁发典礼，他致辞表示希望授奖生在台求学都能体验台湾文化，也分享贝里斯文化。总统也同时强调，目前已有超过200名贝里斯学子从台湾的大学毕业后返乡，在各领域表现杰出，而这也是台贝双方关系成功的例证。